大家好，我是跳叶步舞的佩佩。今天我们来学习叶步舞基本步侧滑。首先，右脚抬起，左脚尖移动，右脚变内八，右脚落下时，左脚跟移动，也就是左脚变外八，这样。内八抬，外八落，抬落。注意做侧滑时，脚尖、脚跟要大幅度移动，像这样大幅度的移动。换脚时，右脚向左脚压脚，也就是右脚外八踩过来，左脚抬起，右脚变内八，左脚落下，右脚变外八，这样抬落抬落。做侧滑时，也就是支撑脚不断的在地面做八字平移，所以学侧滑之前最好先学会八字平移，这样慢慢加速，开始跟音乐。